跟着 Jenny 学拍照二，准备豹纹墨镜、宽松款 T 恤、跪坐墨镜微露眼，双手放同侧脸稍侧，背侧双手拿墨镜。我的阿菊宝贝来了，今年夏天穿上这些清凉衬衣，我看谁还敢扎你。姐妹们，你们一直催的鞋子合集这就来了。What the fuck?姐妹，冬季外套 battle 一下。夏季穿搭合集，向左向右，将身体融入呢个节奏，冇人会怕丑。系饮醉之后，如果觉得热，即管搞纽扣，动作开始有啲挑逗，脚步开始有啲漂浮。我大胆要求，你哋纤纤玉手，尽量喺我背后漫游。哦哦。下过雨的夏天傍晚，我都会期待。夏日穿搭小技巧学好了，一，衣服太长五五分，扎个揪揪塞进去，瞬间腿长1.8米。二，上衣是紧的，裤子就不要紧的啦，换个工装裤，炫雅风十足。三，裙子是豹纹，上衣就不要穿得太花哨，换个纯色上衣更显气质。四，上衣是宽松的，裤子就不要这么宽松了，换个紧身短裙更显魅力哦。谈什么恋爱？搞钱。穿搭博主教你卫衣的 N 种搭法。我偶尔抽点烟也喝点酒，这桌上没有人我带不走。答应和你约会只是因为你的样子帅，不要没聊两句就想把我往你家里拽。你说你拥有一辆法拉利，哼，那钥匙顶多是个开瓶器。